刚蒙恩得救，10个字、8个字不认识，你知道有没有？很多的人不服气啊，这种人，我们在读圣经的这个时候，10个字。8个不认识，他只知道什么呢？你跟我，其他都不知样。哎，弟兄姐妹，他讲到头是什么不知道，第一点就已经歪走了，第2点没有，第3点没有结论，就是这个样子。到最后，弟兄姐妹，他还牧养一个很好啊，牧养教会。那你说，我们能够怎么说呢？上帝恩膏一个人就是这样，哈利路亚。但是今天江牧师服侍非常棒，非常有恩膏，非常有能力的一个传道人。求主上帝今天能够来施恩于我们，不要看不起别人。所以我们上次有分享说，总是要看别人比我们怎么样强，这是谦卑的态度。阿们。所以感谢主，所以求主今天就把他的恩典放在我们这个里面，谦卑是我们升高的一个梯子。圣经告诉我们说，神阻挡骄傲的人，施恩给什么？谦卑的人。如何谦卑，你一定会蒙大福。我们求主今天就把他的恩放在我们这个里面。哈利路亚。好，我们再来看一处的圣经，因为时间上的关系，我们来看箴言书3章5节到第6节。好，我们找到以后呢，我们一同来诵读神的话啊。箴言书3章5节到第6节，770页，好，旧约圣经。好，找到以后呢，我们一同来诵读神的话，预备，请。你要专心仰赖耶和华，不可依靠自己的聪明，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认定他，他必指引你的路。阿们。你要专心仰赖耶和华，不可依靠自己的聪明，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认定他，他必指引你的路。感谢主。所以，当我们这个人越认识我们的这个神的这个时候，当我们越明白这个真理的这个时候，我们的生命就会变得柔和，变得这个谦卑，然后我们的口气，弟兄姐妹也会变得更温柔。我不知道弟兄姐妹有没有过这种经验呢？所以你看有没有？因为我们认识了神的这个话，当我们遇到冲突的这个时候，你就不会一直坚持你自己的这个立场。在我小组中，我发觉到我们每一组姐妹进步非常的多。以前我刚开始接触她的这个时候我们姐妹真的那时候我觉得好像很不容易接触的那个人但是后来我就发觉到越来越柔和，越来越柔和。我也相信她也学习很大的这个功课，特别是在她的弟兄的身上学了很多的这个功课，所以上帝也破碎她很多。阿们。所以感谢赞美主。所以当你越明白真理，你越认识上帝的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发觉到我们的整个生命会不一样。我们以前都是拍着这个胸脯，只要我在，有没有？你们不用怕，很多的这个时候都是这样有没有？真的遇到事情的这个时候，第一个拍胸脯的人跑掉我常看到这种因为他是这个那个万能的这样子。那以前我遇到过有一个我们公司的一个同事，他也常常拍那个胸脯，他是基督徒。弟兄姐妹遇到了一些难处的这个时候，还奇怪，等了老半天等不到人已经逃之夭夭了，因为他不敢面对那个事，不敢负责那个事情。他说好生气，说奇怪，明明我们讲好说要去那个地方，他说他要负责所有的那个事，就突然间他因为遇到一些的这个困难，他可能身上也没有什么钱了，人就跑掉了，你知道没有？如果是这样，你早点跟人家讲，我们已经集合在那个地方了。我们已经集结在那个地方，准备要到那个我们要去的那个地方。后来这个人不见，所以我们求主上帝施恩。弟兄姐妹，我们基督徒不要常常就拍胸脯就说我只要有我在。求主上帝来施恩，我们应该要谦卑在神面前说：主啊，我不能，你能。哈利路亚。
感谢照明我们的这个主上帝哈，所以这个都是我们要学习的一个这个功课。好，感谢赞美主。当我们常连接遗嘱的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到你整个生命非常的这个不一样，你不能的都会变成可能，都会变成可能。所以我认识过一个我非常欣赏的一个弟兄，他什么都不是，他什么都不行但是他有一个谦卑，而且他有一个愿意做的那个心。在主神这个面前，所以我从他身上里面也学习到很多很宝贵的这个功课。我一直每一次我不管走到那个地方，我都会提这个人，这个人的这个名字出来。弟兄姐妹，感谢赞美主，他没有什么口才，但是他的这个信心是非常非常这个大。我也看到他是一个非常爱祷告的这个人。所以当有一次我们去一个地方去服侍。那一天是一个那个下好大的这个雨，我那时候我本来不想去，你知道没有我不想去，我也懒得去。我想说这个就是一个很好不去的一个借口。可是那个弟兄，他就跟我讲说什么呢？他说：“哎呀，杨弟兄啊，你不要灰心，你不要失望，上帝一定与我们同在。”可是我看，哎呀，真的不可能的，那个是外面下得很大。然后我们也没有什么车子，就是那一部摩托车而已，你知道没有好，我们就跑很多的这个地方去传福音，带领人来归主。可是我看到那个弟兄真的，那都好喜乐，非常的这个喜乐，他非常的这个喜乐。他虽然不会讲话，可是就是有那个单纯的这个心。所以因为那一件事，我常常做很大的这个鼓励，好几次很想要放弃，所以那个弟兄就告诉我说传道那个不是，他说杨弟兄没关系，我们有上帝可以依靠。虽然是这个样子都没有关系，我们一起来祷告，让上帝保守我们平安的到那个地方，然后保守好平安的这个回来。我总是看到他，所以我就深受很大的这个激励。感谢赞美主，真的在我们生活当中里面有这样一个好的这个朋友是非常这个好，在我们的服事上，在我们的信仰上。他真的可以成为我们这个帮助，成为我们这个扶持。我们一定要找到好的一个属灵这个同伴，阿们。恳求主上帝我们来施恩，也是在这个末后时代里面，弟兄姐妹，恳求主为我们预备这么好的这个同伴。不要去找那个每天很喜欢讲那个有的没有的那种的不能够帮助你整个生命的那种朋友。我告诉你，你本身就是一个很喜欢论断的，你就不要去找那个很喜欢论断的这个人，可以明白吗？你是一个不爱祷告的这个人，你就去找那个爱祷告的这个人。你本身就是一个不喜欢读经的这个人，你就去找那个爱读经的这个人。你是一个很懒惰传福音的这个人，你就去找一个什么爱传福音的这个人来激励我们。真的，我们求主上帝施恩，一定要找到这么样一个好的这个朋友。我相信这个朋友会带给你很大的帮助，阿们。所以那你很失望，你觉得很软弱。很觉得说没有那个力量再走这个站起来的这个时候，你绝对不要去找比你更软弱的这个人，这样可以明白吗？你找到这种人的话，我告诉你，他不止没有办法扶持你，还把你推到什么更软弱的这个地步，甚至推到地狱里面去。我们求主上帝施恩，我们求主给我们一个这么好的这个同伴来引领我们，来帮助我们。使我们能够走在属灵这个道路上，是越走是越稳的。哈利路亚！所以我们感谢我们的这个主。好，那今天传道就把这个信息就停止在这里好不好？我们就一起在神面前来这个低头祷告。天父，我们要把这个